很久很久以前，在古老的中国，贵族龙统治了云层一气的庙宇。在1年1度的典礼上，这些天体生物会喷出奇妙的火焰，点燃一种神奇的粉末。严厉的人类法官经过严格的筛选，最后被选中的那只最有才华的龙，可以在新年庆典间表演。
在新年的庆祝活动中，人们向天空发射彩色火箭，向我们烟花的创造者小神龙致敬。啊！